为突破中国防线，美国推出无人机蜂群战术，英美拉响了警报。大家好，我是肖英华。美国想用无人机蜂群战术突破中国的防线，谈何容易呢？大家知道，俄乌冲突中，俄军大量投放廉价无人机，取得了出乎意料的打击效果，一度让乌克兰方面束手无策。但这也仅仅是较为初级的无人机运用案例。俄军使用的每架无人机基本上都需要单个操作员来操作，这显然无法适应未来智能化的战争。去年受俄乌冲突启发，美国提出了超级蜂群无人机作战计划。按照该计划，美国将用单个控制单元控制上百甚至上千架无人机，对目标发起自主的协同智能化攻击。其实类似的构想，中美两国都曾提出过。美国的构想符合未来无人机作战的理念，但近日英美却对此发出了担忧。因为不同于单个无人机对应单个操纵员，超级蜂群作战中，人只是充当监督者的角色，只负责监督无人机的执行情况，从目标的搜索到发动攻击都由智能控制中枢自主决定。但如果超级蜂群一旦失控，违背人的意愿使用大规模杀伤性武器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尽管近些年来人工智能技术取得了迅猛发展，但远远没有达到突破性发展的阶段，人类还远远无法驾驭人工智能。所以美国军方在研究无人机蜂群计划时，如果不能保证能够随时控制整个作战蜂群，将会带来极大的风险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美国直言不讳地表示，紧急研究无人机蜂群计划就是为了针对中国。一方面，美国清楚中国拥有完善的防空网络以及成熟反无人机体系，美军若效仿俄军的无人机战术来对付中国，根本无法达到预期的效果。另一方面，随着中国区域拒止能力的提升，美国依靠传统的隐身战机、航母战斗群等等进攻性武器已经无法突破中国建立的防线。但无人机蜂群或能够帮助美国实现这一目标，因为数千架廉价无人机集中突破防线时，即使不能瘫痪敌方目标的防空体系，也能够极大的消耗敌方的防空力量，为后续的巡航导弹以及有人战机的进攻打前站。虽然无人蜂群战术运用发展很快，但并不意味着没有相应的反制手段对付无人蜂群。目前主要有两个思路，一个是硬杀伤，例如通过激光武器，不仅打击效率高，而且成本极低；另一个是软杀伤。无人蜂群战术能否顺利完成任务，非常依赖网络中枢，但在高强度的电子对抗环境下，各个无人机显然很难准确地识别目标并发起攻击。所以美国想要靠无人蜂群战术突破中国的区域拒止网络，谈何容易呢？同时也有英国媒体发出了警告，称如果美国一味提高无人机蜂群的自主性，将会带来诸多不可控制的风险，甚至还会给人类带来重大的灾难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咱们下次见。